漂亮，术业有专攻。看来韩老板不仅是歌唱的好，脑子也很清晰嘛。况且需要时还能有一帮的好朋友来支持。前几天网上就爆出了一张韩庚与昔日 Super Junior 中队友金希澈的合影照片，连续几天霸占热门话题，连之前解约的团体成员也依然是好朋友。这人缘我们不服都不行了吧？网上也有和希澈的合影，这个是个什么契机？这没什么奇，朋友见面就很正常。在韩国，对啊。第一次去韩国工作吗？一直还对工作。我在那拍戏。拍戏啊。对。就是、那之后还会不会跟就是原来组合的成员们再有合作吗？合作我不知道了，我不知道公司愿不愿意答应的，我是可以了。对，这朋友就说去了韩国，肯定有时间的话，肯定见一下之前好久没见了，说有些朋友好久没见了，所以见。